请安大师不净观诵，复四念处诵，清请安大师不净观诵并续，佛陀为贪爱情欲的众生讲说不净观法，观之日久，贪欲即断除，可以越爱河而超苦海。我闲暇时看《大智度论》，取其中大意作成诗颂，用来自警的同时，也可用来警示。思想先作此观，为下面九想章本。有爱皆归尽，此身宁久长，替他空堕泪，谁解反思量。仗想既得浓花态，俄成滂瘴躯，眼前年少者，容貌竟何如？清淤想，红白分明相，青黄淤烂身，请君开眼看，不是两般人。坏想皮肉既堕落，五脏于中现，平均彻底看，何处堪留恋？写图想无复诸言在，空余音写图，欲寻言丑相，行直见模糊。浓淡想腐淡应难睹，心骚不可闻，岂知浓愧处，难摄习曾熏。但想羊犬食人肉，人曾食犬羊，不知人与畜，谁臭复谁香。散想行骸亦已散，手足见一致，
地观峨眉之毕竟归何处？古想本是骷髅骨，曾将狂惑人。其实看是假，今日睹方真。稍想，火势既猛烈，残骸忽无有，试看烟焰中，着得贪心佛。前面这十首诗，不过粗略地讲出一点大概头绪，还没有仔细周密地观察审视，因此又作十首五言律诗加以扩充。思想所爱尽长别，凄凉不忍看，是才离故体，诗已下空关，夜火虚堂冷，秋风素漫寒，劝君身在日，先作死时关。仗响风大鼓其内，须臾滂瘴家，身如盛水袋，复似断藤瓜，垢逆深涂炭，盈曲乱聚沙，曾因薄皮狂，翻毁昔年差，清淤响，风日久吹至，青黄书可怜，皮干出烂橘，古朽半枯船，耳鼻缺还在，今还断复连，时人虽不语，对此亦潸然。坏想肌肤才脱落，行止便遭伤，瓜裂半开肉，舌钻欲出肠，枯藤
缠乱法，诗险难依长，寄与婵娟子，休将化粪囊，写图想，一片无情写，千秋不起人，淋漓屠素草，狼藉乌哀尘，莫辨言痴相，安知男女身，哀哉吃肉眼，错认假为真，浓淡想，薄皮糊破纸，烂肉弃尘羹，浓血从中会，盈躯自外征，食猪肠一藕，洗狗水难清，不是身增物，何由断忘情，但想诗还遭旦时，方寸少完全，不保鸡鸟腹，难甘馋狗闲，当年空自爱，此日有谁怜，不若猪羊肉，犹堪值几钱。三响四体忽分散，一身何所从，岂为姿态失，坚毅姓名空，长短看秋草，浓鲜问晚风，请君高着眼，此事系推穷，胡想皮肉已消烁，唯鱼骨尚存，与天台显色，水尽土沙痕，千碗多重矣，收藏少子孙，风流何处去，
愁煞未归魂，烧响烈焰平枯骨，须臾方炽然，鸿飞天际火，黑透树头烟，望念同灰烬，真心病日悬，欲超生死路，此关要经严。